流亡美国的中国著名民运人士、天体物理学家方励之逝世的消息传开，很多海外民主人士纷纷表示哀悼，缅怀他不平凡的一生。对于方励之逝世，香港立法会议员、智联会主席李卓人感到非常遗憾。他说，方励之在中共内身处高位，却敢于直言，这激励了学生一代。知识分子已经系去到副校长。我想，作为那一代的知识分子，他已是一名副校长，在共产党内有着很高的地位，但仍大胆直言，这对那些学生们来说是非常鼓舞人心的。李卓人感叹，方励之长期流亡海外，至死都无法回到自己的祖国。我觉得系好遗憾一样嘢，亦都系好。我觉得很遗憾和难过。方老师流亡海外那么多年，从来都没被允许回到自己的国家。我想，这让人民想知道，为什么中共会对这些爱国者和流亡民主人士这么残忍。八九学院领袖王丹也在脸书上说：“我最最敬爱的方励之老师去世了，我现在太悲伤，容以后再说。”我希望中国人永远铭记，历史上曾经有方励之这样的思想者，他激励了八九一代人，唤醒了人民对人权和民主的向往。早晚有一天，中国会因为曾经有方励之而骄傲。民运人士胡平也表示，方励之以中国科技大学副校长的地位呼吁自由民主，在当时的社会，尤其在青年学生中产生了巨大的影响，他的地位无人替代。他很早就被称为中国的萨哈罗夫，因为他们都在自然科学领域里有很高的造诣，也都是异议人士，受到当权者的迫害。居住在美国的前中国科学院政治学所所长严家琪也说，方励之为人规规矩矩，他做人和他的科学信念完全一致，他的一生是无私的，为了中华民族的自由，为了中国科学的发展贡献了一生。方励之曾在六四运动中支持学生的抗议活动，与刘冰燕、王若望成为三大领军人物。他当时还写信给中共领导人邓小平，要求释放民运人士。在六四后遭到通缉，他与妻子被迫流亡美国。后来，方励之被美国亚利桑那大学聘为教授。2011年六四22周年之际，方励之说，六四在当局用坦克对付学生之后，就让全世界所有人都看得很清楚，共产党已经失去了统治的合法性。新唐人记者韦青一综合报道。